谁呀？来了。表姐，我是你表妹晶晶。哎呀，晶晶啊，你等会儿。晶晶，就你一个人啊？就我一个人。来，进来吧。表姐，你这磨磨唧唧干什么呢？半天不开门。来都来了，先把鞋换了，把手洗了。现在这么严，你还来串门，串什么串啊？哎呀，我这不看谁，我也得来看看你呀，你说是不是？哎，那你最近身体没什么状况吧？哎呀，我这身体好着呢，身体倍儿棒。哎，行，那你先把鞋换一下吧。哦，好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串